祖国的花朵，最帅的芒果，大家我是帅芒果。今天凌晨突然心血来潮，翻来覆去睡不着啊，然后就找了两个小伙伴一起开，结果连续打了十几二十把，不是平局就是连跪，心态都炸了。我还说不赢不睡觉，结果打到三点多，然后终于我放弃了挣扎了。我的天哪！好吧，今天给大家看一看我到底有多惨。没错，继续玩小园丁。很多人一看到我这个小园丁啊，就会说了啊，又要坑粉丝了，芒果。开什么玩笑啊，这都被你们发现了。作为一个小园丁，踩椅子当然是必须的了，不踩椅子就算赢了，我总会感觉这个生命有那么一点点的遗憾啊。所以嘛，一把两把三把四把五把六把，哇，好爽啊，队友调香师终于被抓了。我的妈耶，我踩了那么多椅子，调香师偏偏跑到有椅子的地方被抓了，可恶，作为一个园丁居然让队友有上椅子的机会，简直就是对我梦想的一种侮辱。好的，我要去救队友了。咦，空军已经把人救下来了，然后又开了一枪，完美打中了空气，监管险些就窒息而死了。这一招果真是厉害呀，看到这种情况，我当然是不会放过这个好机会啦。队友挺住，等我把这个椅子拆掉保你一命。完了，调香师没倒，空军倒是被抓了。妈耶，现在拆椅子的速度是真的慢呀，监管肯定要把人抓过来这边。哇，快点快点，我操，居然被发现了，糟了，他要开车过来了，赶紧跑。你们两个也赶紧跑呀，别愣着了。现在监管的目标应该是我，因为他很慌，周围已经没椅子了，而且他没带尸场，所以这种情况如果他不干掉我，让我把这个椅子拆掉，他就会输得很惨。哼，但是别以为我一个小园丁就好欺负了。嗯，他居然不追我了，那我继续踩椅子吧。哇塞，他又一个回马枪杀过来了。好吧，看来这是他的一个套路。可以啊，这次他应该真的生气了，没想到我这么皮啊，居然公然挑战他作为监管的权威。但是又有什么办法呢？谁叫我是那个超级无敌帅气皮的芒果呢？好吧，既然不让我踩椅子，那我就去摸空军好了。刚摸了两秒，监管又追上来了。行行行，你厉害。糟了，我被赶了这么远，估计回去踩椅子已经来不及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就该空军的手术了，加油啊妹子，我相信你的手术。哟，还真的挣脱了，厉害啦，你快跑，让我来帮你扛一棒。监管果然来追我了，看来这一棒我是吃定了。啊，赶紧溜，喂喂喂，妹子你跑错方向了，快回来。完了，他又被监管盯上了。好吧，我先躲起来。我操，完了完了，监管往这边来了。啊，快跑。没想到我心心念念想拆掉的椅子最后却留给了自己。也许这就是命吧，不过没关系，还剩两排机子而已，让他们先互摸再来救我也不迟。表哥，你其实可以祭天让他们赢下这局的。不行，我还没完成我的梦想呢。哎，小花过来救我了，小花到底能不能成功呢？好的，小花扛下一棒把我救下，我转身就跑。但是这次轮到小花被抓了，太可恶了这个小丑。不过没事，小花才第一次上椅子还可以坚持一位，现在就剩一台机了，我去找队友互摸再回来救人。我操，怎么就直接开机了？完了完了，小花还被绑着呢，现在走的话可能会赢，但是我怎么可能放弃小花呢？所以我决定还要回去救一波。而另外两名小粉丝居然也这么讲义气，看来他们也不打算放弃小花。好的，他开车走了，就是现在开始激动。小花我来了，快快快快救人，我要把这个椅子拆掉。搞了这么久终于把你拆掉了，真是心情愉悦啊。不过空军又被抓了，有没有搞错，这边怎么这么多椅子呀，真是气死了。但是现在不是踩椅子的时候，估计这么多队友也只有我能救了。不慌，我这就来了，趁着监管飙车的时候，我果断冲了过去。哼，有一刀斩又怎样，我小园丁表示毫无畏惧。好的，救下空军，监管也快救下来了，这边刚好有板子，只要过去把板子一砸，嘿嘿，这波救援就完美了。我操，你这恩断义绝版，哇，果然是表面粉丝呀。好吧，虽然我倒了，但是空军总能逃掉吧。阿西吧，空军也被抓了，完了完了。喂喂大哥，别绑我，我还有梦想呀，别。最后小花跟调香师跑了，就剩倒地不起的空军了，这小丑被气得居然打算放血。哎，空军真是太惨了，但是空军宁死不屈，一直往门口爬，无奈爬得太慢了，最后还是升了天。哎，打了个平局，而我作为一个小园丁踩椅子的梦想依然没有实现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坚信有一天我会实现的。我是帅芒果，为了梦想，我们下期再见。